继续来看交通部航港局爆发到游艇驾照的弊案。简单来讲，就是讲，只要提钱来，唔免考，就甲驾照发互你。这等于是甲无驾照开公车共款。这坐游艇的旅客一点仔保障都无。交通部长林佳龙讲，一定会追究到底。立委嘛呼吁着监察院要马上启动调查。无驾照的，会当驶公车的，你会惊死袂？多可怕！ 航港局发的游艇驾照，连营业用拢有使用钱去买。立委伫批评讲，秘书是无驾照驶公车，搁伫载人去。他就输入一个假的驾照号码。 然后电脑竟然会接受。过去10年内，一个记者就可以在那个位置上面只手遮天呐。被起诉的航港局姓宋的机组涉嫌利用游艇驾照申请补发换发的流程正空芳，伫科长核定了后，只要6万规费，就家己登入系统，拍假驾照号码，无需要验证考试的成绩，嘛无复审的程序，直接就发驾照。 航港局发现这个问题了，修正程序伫电脑制发驾照进程，要增加科长复审的机制。 所有可能有疑问的，那都是将近2000多件，这有将近95%都是这一位同仁他所经手。其他的证照我们也要全面的来检讨。 航港局的弊案连环爆，就惊讲这个历史上上大的这个游艇换照的弊案会愈烧愈大。因为为100块年开始，透过姓宋的机组服务的中部航运中心换发驾照的数量就增加有够多。这到底是一个人做的代志，还是背后有共犯的结果？立委嘛呼吁监察院一定要好好啊调查。